道你们有没有刷到过一种叫藤壶的生物，就是那种很喜欢寄居在金鱼、海龟身上密密麻麻的东西，每次看得我浑身发麻。没想到有很多美食博主居然说那个东西可以吃，而且还味道鲜美。我是谁啊？能不尝一下吗？不，于是我花了330买了一大箱。好家伙，还会动呢！没记错的话，以前去海边看见礁石上面到处都是这个，拿个铲子一敲就是一大桶。很难想象到是什么样的沙雕能花300多买这样一箱破玩意儿。这玩意儿多少有点脏的呀，用力的洗一洗，洗出来了。这个壳和生蚝的壳有点像，还挺扎手的，手都刷起泡了，直接开煮吧。要是不好吃，之前那些说好吃的美食主播，我挨个点举报。再来点料酒，盖上锅盖焖一会儿，煮了差不多10分钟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哇，应该可以了吧？先把它捞出来。水煮藤壶，先来尝试一下第一种开法，就从这个旁边这样剪刀插进去，给它的四周搓一下，让它不粘在上面就可以拿出来。因为它那个洞口特别小，里面还有一口汤，好鲜美的，吃起来跟吃蟹腿有点像，特别的香。不论是味道还是从外观上看起来，它和蟹肉真的非常像。感觉这个洞口太小了，应该有很多肉都被卡在里面没拿出来。我们尝试一下用石头把它砸开，看啊，用石头去敲，一颗就出来了。哎，鲜美是真的非常鲜美，连醋都不用蘸，又大又肥。没想到这个藤壶居然让我们回到了石器时代，还以为要吃很久才能吃完，没想到一眨眼就吃光了。我们来总结一下，这个藤壶的味道还不错，但是呢，感觉